哎呀，拼了！我们今天第一个主题就是哎呀拼了，让我们来看看这个里面的精彩瞬间。这是啥？九良哥在后面，你永远在后面，你永远在后面，很精彩。对，我就永远是一个背景板。九良，你大牌上来帮我一把呀！哎，这个时候你要上去其实也可以啊。我当时可怕你上来了。对，这个板子上必须得有一个人嘛。哦，对哦。徐梦洁，这个伞会打开的呀，好好看、对，像那个牵牛花一样。笑不笑？哇，九良！哎，这张是帅的，这两个人都很帅。对的。当然是斜挎包就把你背上了。不是，我是斜挎的，我是为了好拖啊。但是没想到这一下没带起来，每一步都跑得很用力。哇，当然九良真的是拼了，这是哎呀拼了。我弟弟青筋暴动啊！美队的那个动作，一手抓一边。弟弟在做最后的坚持。哎，我就跟个没事人似的。有点像搬家那个，哎，我也来帮帮忙，中间再拖一拖那一下那个。哎，我特别喜欢九良那张，我觉得这个还是那第一张好。来吧4个是不是4比较多一点3、4。 ，4最多的。第4个当选我们哎呀拼了的。